明明是在印度洋，为什么叫做澳洲气旋呢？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主持人看气象，气象看主持人心啦。我们知道啊，现在亚洲地区没有台风了，已经太冷了。但是印度洋里面有两个气压存在，一个已经变成了澳洲气旋了。到底它为什么成为澳洲气旋呢？我嘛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知道的话，记得在评论区请告诉我一下哦。刚刚在剪片的时候啊，又看到在菲律宾东方海面产生一个 93W 啊，这是在达沃岛的东南方向。这个 93W 是不是有可能发展成26号台风呢？我们持续来观察啊。再来先看看这个澳洲气旋达里安请看26号台风珊瑚是否会来呢？12月19日上午9时，在北纬5度，东经128度，菲律宾达沃岛东南方海域350公里处，生成 93W， 中心气压1700帕，中心时速30公里，热带扰动级别，往西北偏南移动中。因为是刚刚形成的，还需要更进一步观察。过去一周在印度洋盘旋的 98S 已经增强生成为本季第一个澳洲气旋 Darian 达里安。12月19日下午2点，来到南纬12度，东经93度，科克林群岛西南300公里海域，中心气压992百帕，中心时速100公里，风力10级，2级气旋级别。过去6小时以13公里的速度向南东方移动。未来趋势 Darian 达里安以时速15公里的速度，因为东北方向的近赤道高压脊已经形成并影响了它的轨道运动，明天逐渐转向西移动，强度略微到风力11级，36小时后逐渐转弱。到底 Darian 达里安会如何发展呢？还有 93W 是否会生成26号台风珊瑚？看完之后我们知道这个达里安在基林群岛附近已经1个多礼拜了，但是它现在变成了1级气旋，现在转成2级气旋，明天过后就会慢慢的升高再降低它到底可以维持几天呢？还有没有可能再增强威力呢？你收看主持人看气象，气象看主持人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